续来看黑韩的部分，韩国瑜的学历到底有没有这么困难啦？啊，就东吴大学英国语文学系就日间部毕业，是要讨论到民国几年呐？哈，这个是无极限的哈。现在连大学同学都跳出来了，对，大学同学跳出来了，就是要证明说有，我真的有跟他同学过，他真的不是瞎掰的。而且旧照纷纷出土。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最伤的应该是旧照，对不对？我老天爷，这么怂的照片被挖出来了，同班同学都很尴尬。没有啦，好，其实重点这个是他大学同班同学，叫做黄国雄啦，很有义气的一个人呐。他就在脸书上面抛说，大家质疑韩国瑜的学历，我可以帮他澄清啊，哈，他说政治上的黑韩与我无关，但是如果说韩国瑜是夜间部，这一点跟我有关了。他说韩国瑜的学号是700204，哦，他就连他的学号都帮他拿出来了，就是东吴英文74级日间部毕业，因为确实那个数字有分日夜间部，对，因为像我们如果当时。好，反正就是有分啦，吼，那个我忘记我的大学学号，但是就是有差。他说我们是这个怎样，同班同学，只差没有一起手牵手去上学，一起入学，一起毕业，十指紧扣吗？哎，入学第一天他就跟韩国一起上课，韩国还当过班带。那他也帮韩国瑜讲话说，东吴英文不是英语绘画补习班，好，所以他觉得相关的英听跟英说的必修课程，英语绘画只有大一的四个学分，好，英语听讲实习大一大二总共四个学分，好，西洋文学课程的比例偏多，可能都在念莎士比亚了，这是真的。我觉得那个英国语文学系真的很辛苦，虽然他们要读很多的宝典，就类似那种西方的文言文，搞不好真的讲英文的机会还蛮少的，对对对。然后他就说，韩国瑜敢在台上面对一群老美开口说英文，已经强过了一票的网民了，哈，对。所以这个是他的大学同学，东吴英文系的同学，把他的照片都挖出来了。这是韩国瑜的学生证，对，好。然后这个是合照，这个是韩国瑜，对，然后韩国瑜在这里有头发的，有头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对，这个。很难认啊，他不标谁认得出来那个有头发是韩国瑜了哈，但是还是有人就是要继续就是穷追猛打，像是拍桌少女的日常，他就说了，他说韩国瑜是退伍之后才去考联考的，如果他的自传没说考，说谎。他当年6科385分考上东吴大学的英文系，大家觉得这个分数肯定是加分过后，因为以当时的特种学生的这个成绩优待，军人服役5年以上就可以加分1/3，所以如果他去回推的话，他说289分，他的原始分数大概只有289分，在民国70年是考不上大学的，当年的乙组就是文科的录取率只有20%左右，对啊，这真的很重。要吗？哎，我的老天爷！好，所以他针对这个退伍才去考大学有加分这件事情，可是这就是规定，而且这规定是一直沿用到现在，而且重点是，如果当初在这个联考的录取率这么低的情况底下，只要能够鼓励大家去读书、去念大学，不就是？这个加分条件最主要的主旨嘛，所以他当过兵，他就不能去考东吴大学英文系吗？其实这样子有时候真的有是太过分了哈，真的有点也是太严苛了一点。那其实像现在教育部给一些特殊的学生有一些这个优待的方法，包括今年。特种生包括蒙藏生、原住民、侨生、退军、替代役也可以哈，那可以依照年资来加分。所以现在你为了要嘲笑韩国瑜的大学考得不好，所以难道你连这个加分制度就一竿子都要打翻吗？一起都去嘲笑人家吗？对，就是要鼓励嘛，因为就是如果你成绩真的很好，你当然。不需要用到加分，但是教育部就是为了要鼓励，就是大家学子们，大家向学呀，这是不是也是一种另类的歧视呢？好像这个弄到最后已经不只是嘲笑了，已经有一点就是真的有点刻薄了，过分了哈。所以就像韩国瑜讲的，抹黑到了一个程度，就把爱与包容推到悬崖边了，现在已经颠倒黑白地步，没有办法再退。我们对于日间部、夜间部是一样的尊敬，这一点真的，因为。
在现在的小朋友其实大部分都很幸福，就是原则上就是他会觉得读大学好像很理所当然，然后我爸妈就会给我这个所谓的零用钱，但其实很多人生就是一些比较辛苦，他们其实是必须要半工半读，同时他为了要工作还要被迫去选择念夜间部，其实这都是常常发生在我们身边的事情。所以你看我们日间部夜间部都是一样的尊重啊，我东吴大学日间部晚上半工半读去读书，这样就抹黑要把我说成大说谎家，我就把文凭拿出来跟律师商量后准备提稿。那当然东吴大学文凭好了，文凭已经拿出来了，同学也把学生证什么这个照片都已经po出来了，这话题可以到此为止了吗？可以不要再讨论学历了吗？好啦，永念就是他只要证，这是一个正确的学历，是一个得到认证的学历就够了。好，这样就到此为止了。而且就算真的有很高的学历，像是那个伦敦政经学院，是不是就代表真的程度一定很好很好呢？新话，其实这个绿营当然是不会放过这个经经体可以大肆利用的机会哦。像是在昨天，像是歌魁苏贞昌就说，哎，讲这个经经体，他也引用一下，他说小女生很可爱啊，我很逼急这样子，非常 local 的这个发音这样子。然后昔日对手陈其迈他其实也有说，哎，如果不在行，那么就稍微不要讲英文。就有类似的嘲讽声音就出来了。不过其实呢，在过去的媒体报道，到底绿营，特别是我们小英总统，他的英文程度又怎么样呢？刚刚介凡就有提到说，哎，小英总统是这个伦敦政经学院毕业的，非常厉害。但是真的是有的时候，马有乱蹄，人有失足，单字也是会背错的。我们来看哦，这个时候呢，昨天我们的蔡总统推出了这个英文教你英文的频道，昨天教的是国防英文，那么里面呢，其实又出现了这个副阁揆陈其迈，他就对啊，可是我没有在看他教英文，我也没有看陈其迈，我在都看那个吴依农啊，帅哥讲英文，对，就是他英文发音很好听，楼歪了楼歪，好，我们看蔡英文，大家都看蔡英文教英文，快点来，好。所以呢，哎，既然英文可以教英文，那个程度想必是非常好了哦。但是呢，在2016年5月接见美国商务部长的时候，哎，文法好像不小心用错了，可能是一时间口误啦。那时候总统就说 ，I have problem of saying Chinese language。哎，这样看起来好像说，好像还蛮合理的。但是哦，通常大家这个 Chinese 后前面都不会加 saying， 会 speaking， 因为 saying 有的时候呢，我们有向英文老师请教说 saying 可能后面讲说，哎，他说了一件事，或者是形容了一句话，或者是我们在报道里面就说，哎，somebody saying， 引用这个新闻来源会用 saying， 但是说到一种语言的时候，其实是有特定用法的哦，就是用 speaking， 所以其实是 speaking Chinese， 而且 Chinese 本身就是一个语言呐、啊，后面其实好像不用再加 language。那个时候媒体有特别哎点出来说，哎呀，哎，总统你见的是这个美国商务部助理部长，哎，这时候好像用错文法会是不是有点尴尬，所以他这个叫做英文体，对，也是自创英文体，英文体，英文体。然后之后呢，在这个2016年10月同一年，过了5个月之后，他向太王致哀的时候，这个亲笔留言，觉得哎很有诚意啊，特别写了一个留言给他去致哀，但是尴尬的是把人家国家的拼音少写一个字母，少写了一个 H， Thailand 少了一个 H， 这个就不知道怎么念，或者是说可能他念起来确实如果少一个 H 也是 Thailand H， 可能是那个口语面部发音可能自然母语写得比较快，就出现了这样的状况。然后还有2018年哦，距离现在比较近了，这个7月份的时候，总统发推特欢送这个梅建华啊，英文也拼错了，被网友抓包说 in your future， 其实是 in your future。在未来可能有机会，可能有双方一些合作之类的，所以也被发现。但这个时候呢，其实府方马上
勇于承认错误，立刻就把它修正回来了。而且刚刚提到，就是晶晶体衍生出来的政治人物的英文好不好，文法有没有用对，到底可不可以中英文交杂，这些话题之外，刚刚其实韩国瑜秀出了他的毕业证书，但其实过去哦，小英总统的毕业证书也有登上过媒体版面过，像是呢这个淑慧，他就曾经在质疑了这个总统说，哎，毕业证书他公布，他说他蔡总统的毕业证书是2015年申请补发的，但他就说，哎，选举的人都知道，竞选的时候其实要交这个最高学历的毕业证书，而且一定要是正本哦。他说，那毕业证书不见，那是不是也会质疑，就是说，哎，总统，那你2011年你怎么登记选总统的呢？如果我个人呐，可以拿到一个伦敦政经学院的毕业证书，我一定是把表框供在那儿啦，所以如果不见了还要补发，我本人是不会这样，但是我也拿不到，因为我没有这个困扰。但是他结果就被爆，不但说是这个毕业证书说找不到，还说论文也有内容不见了的问题，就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的那个外交人员好像有去找论文哦。那个时间序呢，后来7月10号，总统就秀出了他所谓的毕业证书，然后之后呢就被爆料，就说，哎，这毕业证书什么穿越时空，就说，哎，你念的时间校长的签名2012年到2018年，但是你那时候你是1984年毕业的，校长应该是这一位啊，怎么会变成这 Adrian Smith 这一位呢？然后那个时候呢，也有这个民意代表陈学圣出来说，找不到蔡过去在政大和东吴任教的升等英题的论文，论文到底去哪了？这个毕业证书门跟论文门都当时是一个话题之一啦，可能比现在的韩国瑜晶晶体更加的发烧。那么时间再推到当年的7月19号，教育部他们就回应了，他说，哎，这个升等的著作呢，我们在校广的图书馆已经存有了，然后也有请这个我们的外交人员去确认，伦敦政经学院已经将博士论文收于特藏的展览区哦。那么英国的驻我们的驻英代表处呢，也有去拍照确认的，拍照确认就说，哦，真的有这本，真的有这本。不过我的民意代表有时候就说，哎，外界只有看到论文的外皮，没有看到内容呢，啊，怎么只有这个封面的照片呢？为什么大家都不去质疑蔡总统的学术诚信？为什么回过头来开始去质疑这个韩国瑜他是日间部还是夜间部，他的英文好不好？就是诸如此类的讨论了。现在我们视讯线上的是资深媒体人谢韩冰，韩冰哥，真的要来请教一下韩冰哥，你怎么看蔡英文跟韩国瑜两个人这个学历啦？因为我们因为你要讨论韩国瑜的学历，一定要把蔡英文要拿出来讨论一下。我们以示公平嘛，两个人要选总统，你怎么看这两个人这种奇奇怪怪的学历事件？我觉得，首先我必须说，就是韩国瑜他东吴英文系当然就是一般的学历，并不是特别惊人的学历。所以我想，第一个他没什么必要好像去造假，或是说故意要去讲什么，好像没什么太大的必要。而且他的最高学历也不是东吴英文系，是实际上是政大东亚所的硕士。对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就这种枝节去讲，我个人是觉得挺无聊的。而且质疑他的是一个网路的一个粉专，然后这些所谓的，我觉得比较像是民进党的侧翼组织，这些不断的在转载。我个人是觉得韩国瑜以他自己来回应这个东西，我个人觉得有点 low 了。应该是由他的团队的某一个人就是出来答复就可以，不需要由他自己亲自出嘛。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上士，你是一个上将，你要对的应该是蔡英文，而不是这样的一个东西。所以韩国瑜他出来解释当然很好，因为把疑问澄清。可是问题是，我不认为他应该自己跳出来说这件事情，而且这也没什么好说的嘛。老实讲，这他的最高学历都没有人去质疑，你质疑他中间一个学历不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吗？那但是蔡英文这个东西，实际上最早质疑他的也不是蓝营或是什么，而是独派的组织。我觉得这是最好玩的事情，因为独派已经打他的学历的事情打了超过半年，是这非常非常久的一件事情。然后他们从各种质疑，然后包括你到底是不是那个学校毕业，那你的论文内容到底什么，到底有没有这个论文？那我听到最新版本，甚至有人说，为什么这个论文大家会看不到的原因，是因为里头可能有一些言辞是不想让大家看到的，也就是所谓的可能牵涉到
蔡英文总统可能本来是赞成两岸要统一的之类的这样的言论，有人传说了，所以他不愿意让大家看到这个东西，所以就把这个论文隐藏了，变这样一个东西。所以可以这样哦，可以，就是论文内容就不需，我可以选择性，我要公布再公布，不公布就不公布。原来伦敦政经学院有这种服务就对了。理论上当然是不行，对啊，但是问题是你不要忘记，蔡英文是总统哦，所以呢，总统必然会有他的一些特殊的关系。那当然是不是这样，我不知道。那伦敦政经学院目前给的理由是说，因为年代久远，是，所以他必须要重新把它去照相成正什么东西的，他没有完全的数位化。是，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理由其实有点牵强啊，我是这样认为啊。对，所以当然是不是这样子，是不是真的有传言中这种东西，我们并不清楚。是，但是我个人也觉得，都蔡英文总统也不是第一次选，他也是第二次选总统，而且他之前还选过那个新北市长。对，所以我觉得你在这个时候再去质疑他的学历。我觉得个人也觉得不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啊，所以我觉得我们重点还是应该要看这两个人到底给我们什么牛肉，他们真正给我们的东西是什么，而不是他们两个的学经历。老实讲，那个也没有规定学历差到什么程度，好像就一定不能选总统，还是不能选什么东西啊？好像也没有这么离谱的这种一种规定吧。所以我觉得，大家学历只要够，他有资格选，那其他就没有什么好去争议的。那至于，除非你有真正的证据啊，就是你拿出来，比如说你一枪毙命，你可以证明他就是夜间部的，不是日间部的，对，或者说你可以证明他读的不是伦敦政经学院，而是其他一个奇怪的学院，你有办法拿出这种证据再拿出来讲，不然的话，我觉得讲这个都没什么意思。但是韩明哥，你怎么看？就是假设啦，假设今天我是蔡英文啊，就是有人在打韩国瑜的学历，我可能就不小心会想到说啊，我的学历好像也被大家质疑过。然后当有人在嘲笑韩国瑜英文不好的时候，我可能也不小心想到说，我好像也曾经在公开场合因为英文出糗过。但是府院，就是从苏院长开始啊，陈其迈啊，还有就是你提到一些所谓的侧翼组织，怎么都没有帮组织想到这一件事啊，结果大打特打，最后。好像那我必须说，其实主持人，那你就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，这是一个基本战略的问题。哦，基本战略，说来听听。我跟你讲，韩国瑜的阵营就是因为这样想，所以呢，每一次对方攻什么，甚至一个阿萨布鲁的人一攻他什么，他马上就要防守。那你一防守，你被多了一分，你就是处于一个挨打的状态。那民进党最厉害的这一招就是，我就算错了一万条，但是我不理他，你讲什么我不理你啊，然后我不断去攻你那一百条错了，这样人家就会忘记我那一万条错了。其实这就是他们的战略。非常简单，我不断的打你，不断的打你，然后你问我的，我就是不理你啊，因为现在是个网络时代，我只要少回应你，网络上就少一条，然后能够分享转发的就少一条，那就变成大家在讨论你的错误的声量远比讨论我的大，那这样就达到我的目的啦，所以我才不用去怕我过去做了什么错事，反正我做不做你们都会讲，我只要。我要重点是要去凸显我认为你做了错事，就算你做的不是错事，只要我认为你做了错事，我找一万个人来讲你做错事，这个东西就变成错事，这就是他们的战略。真的是突破盲场哎，原来是用这种打法。那等一下，如果韩明哥你已经看出来了，你觉得韩阵营是不是也应该要赶快看出来了？还是他们一就没有看出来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已经提醒过他们很多次了，但是我觉得他们还是非常传统国民党式的打法，也就是。韩国瑜的阵营去年能够赢，其实很简单，因为韩国瑜当时采取了主动权。当时是蔡英文政府在左支右绌，然后他们有执政的包袱的时候，韩国瑜不断的创造在新话题，然后不断在网络上掀起一波又一波的新的这个趋势，所以才能够赢下这个选战。可是今年韩国瑜好像又回复到过去的国民党，还是就是国民党的包袱你甩不掉，然后人家不断的攻击，你就一直不断的挨打。所以我觉得，韩国瑜阵营如果真的想要赢下2020的话，你必须要重新找回过去年那个韩国瑜，而不是又重新回到旧的国民党。因为重新回到旧的国民党，我保证你注定完蛋。所以韩明哥其实讨论学历这件事情，讨论日间部、夜间部，甚至有人讨论他是不是加分上大学，真的就不无聊哎啦吼。当然无聊，而且我是韩国瑜阵营，我绝对不会去讨论这个。为什么你知道？因为我韩国瑜最高学历才
正大东亚所，再讲起来是没有。你这样讲，我才想到他不是东吴，他不是只有东吴大学这个学历。对，我最大学历也不过是正大东亚所硕士。那我再怎么讲，反而不断去凸显人家记得蔡英文是伦敦政经学院的博士，我干嘛去跟人家比一个我天生就比较弱的地方？所以打这个，我觉得韩国瑜阵营也少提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提太多是没意义的事。哦，好啦，这个也算是另外一方面的思考啦。